身传承，岂不是？真的有鱼！我家的鱼竟然都回来了，而且还沾染了龙气，个个膘肥体壮。祖上的老宅能保住了。周国富、林荣之，你们两家欠我的款子，今天该还了。赵全友，我借的是你的1万块钱，这字据上写的清清楚楚，可什么时候变成5万了？老子说有就有，借钱不还利息吗？没事儿，你要是还不上也行，把你这老宅子给我，再还我1万本金就行。你什么你？还有你林荣之，要么把地抵给我，要么把自己抵给我，你自己选一个吧。赵全友，我这借了你3000块钱，这还不到1个月，怎么就变成1万了？赵全友，我们是穷，我们是借了你的钱，可当初你口口声声说我们邻里相亲不需要利息，可如今你却翻脸算计我们的祖产，你欺人太甚了！你给我闭嘴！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。你个老东西，还敢跟我呲牙？来，给我狠狠的打！爸！伢子，你疯了你！受伤了没有？爸，小嫂子，我没事的。赵全友光天化日行凶打人，你还有王法吗？你想干什么？欠的钱我1分不少都会还给你，现在立刻滚出我家！周奉天，你吃了熊心豹子胆了你竟然敢打赵爷！哎呀！刚刚你朝我爹挥棒子，我还没找你算账呢。好，你个臭卖鱼的，鱼塘里连个鱼苗的影子都没有，我倒要看看你还怎么还钱。这就不劳你操心了。行，林荣之，今天你那1万块必须给我还了。赵全友，哪有你这样算利息的？你这是要逼死我吗？那就不是我操的心了。今天要么把地给我，要么现在就跟我走，自己选一个。这个赵全友还真是欺软怕硬，现在奉天回来了，不敢找老周家麻烦了，把这火全撒在隔壁林荣之头上了，真是不要脸。林荣之一个寡妇本就不容易，赵全友这心啊都是黑的，1个月3000变1万，我看呀，他就是冲着人家祖产来的。你他妈给我闭嘴！赵全友，你连邻里乡亲你都骗，你不怕遭天谴吗你？给我闭嘴！你个老东西，有你说话的份吗？要不你替他还。你这……赵全友，我把地抵给你，你不要再来找我麻烦了。早这样不就没事了吗？周奉天，你要干什么？不是你周家的事你也要管？小的时候，小嫂子就很照顾我，经常带我玩，还给我买糖。这些年，我娘瘫痪在床，我和我爹要经营鱼塘，是小嫂子帮着洗衣做饭，照料家里，每周奔走，还帮我娘去镇上拿药。周奉天，他们到底想说什么？在我眼里，小嫂子早就跟我是一家人了，这笔账我替她担了。小天儿，你别犯糊涂呀！小嫂子，相信我，现在立刻滚出我家，3天后来拿钱。自己都自身难保了，还在这打肿脸充胖子。行，3天以后我来收钱，我看你能硬气到什么时候。滚！走，我收拾你！你给我等着！周哥，你快劝劝小天儿啊！得人恩果千年记，儿子，荣之这些年可帮了咱们家不少啊，你做得对。可是这钱
咱们该怎么还呢？您看，咱池子的鱼都回来了，个个肥美，一定能卖个好价钱啊！小天儿，谢谢你。小嫂子，这些年都是你帮着操持家里，照顾我娘，我应该谢谢你才对。小天儿，你长大了。有人晕倒了，我去看看。这没事吧？这人这怎么晕了？姑娘，你怎么了？小天儿，你念过书，你快看看他怎么了。是急性腹膜炎，得赶紧送去医院。龙神庇护一方水土，滋养万物。一缕龙气竟连人体的成人救急都能制止，不知龙气对治疗瘫痪的效果怎么样？若是有效，母亲或许就能重新站起来。我这是怎么了？来，慢一点。姑娘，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还需不需要去医院呢？我好多了，是你们救了我，谢谢。既然没事的话，那我们先走了，走吧。这小伙子真厉害，还真行啊！小嫂子，你经常到镇上摆摊，红姑的事就拜托你了。这里有不少高档的酒楼，我带着草鱼去转转。呸！老板，收鱼不收？哟呵，个头倒挺大，可惜呀，是条草鱼，上不了台面。去！老板，我这可不是一般的鱼，它可是养在天池中的，沾染了龙气，不仅肉质鲜美，而且呢，还有延年益寿、强身健体的效果。小子，一条破鱼都快被你吹上天上去了。小伙子，人家这是福临阁，全镇上数一数二的饭店，人家收的都是名贵的山珍海味，瞧不上咱们家养的这种鱼，你呀就别跟他浪费时间了。听见没有？我们啊不收破烂，带上你的臭鱼，赶紧滚，别挡在我福临阁门前，碍眼！去！行，鱼呢？我给你留一条，这是我的电话，有兴趣的话联系我。哼，一条破鱼，谁稀罕？这位老乡，你是来卖山货的吗？我是来卖鱼的，这些都是自家养的草鱼，你看看。我们八仙楼可是镇上最高端的酒楼，我们只收最顶尖的食材。你要是有鳗鱼或者是香鱼，我们很高兴很乐意去收，但是草鱼，抱歉。好吧，那麻烦把你们老板找来，我亲自跟他说。小魏，今天有什么收获吗？朱总，今天没什么收获，有一位卖鱼的老乡，可他卖的是家养的草鱼，我就没收。你做的没错，我们的客户非富即贵，一定要保证食材的高档，只有坚守这个原则，我们才能一直稳坐全镇最好酒店的地位。朱总，您说的对。是你？朱总，这位就是那位卖鱼的小老乡，你们认识啊？好巧啊，没想到你就是这八仙楼的老板啊。何止是认识，既然是小兄弟的鱼，那我就破例全收了。你想卖多少钱一斤？破例全收？可是这草鱼连八仙楼的饭桌都上不了。朱总好眼力啊！我跟你说，这可不是一般的草鱼，胜过所有的山珍海味呢。行，那你开个价格吧。一斤20块。20块？
你怎么不去抢？家养的草鱼5、6块一斤，野生的草鱼也卖不到20块了。行，20块就20块。朱总，您这是？这里一共20斤鱼，再算上你的路费。小魏，给他拿500块钱。哎，朱总，我家还有上万斤的鱼，还有一批上好的红菇，不知道朱总有没有兴趣啊？只要质量过关，我照单全收。过不过关，朱总一试便知。放心吧，朱总，和我合作，保证你不会失望的。我会是的。朱总，为什么呀？刚才我胃病发作，在街上晕倒，是他救了我。这些鱼就不弄酒楼的钱，我自掏腰包，算是还他人情了。那他说的万斤草鱼，他张口就是20块一斤，远超市场价，就当是我还他人情，给他面子，希望他识趣点，以后不要再来找我了。那他要是真再来呢？人情已经还了，生意该怎么做就怎么做。这草鱼可真大呀，只可惜是草鱼，也不知道是怎么养的。让后厨加工一下。确实还挺嫩。不是，这鱼，舒总，你怎么了？这鱼，舒总，你眼袋消失了。啊，真的啊！我的胃也不疼了，这真的是草鱼，不是什么唐僧肉。这鱼真的有这么神奇吗？小魏，你快点试一下。好。肉质鲜美，口感极佳，完全不是外面那些名贵的鱼种。感觉我现在身体里有一股暖流在流动，好舒服啊！小魏，你好像变大了。这居然还有这种功效，看来小周兄弟真的没有吹牛，他的鱼不是凡品，胜过所有山珍海味。朱总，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？明天？不，今天，现在就去龙边村找他，跟他签长期合同。如果能拿到他家鱼的独家收购权，我们八仙楼一定会更加爆火，他们福利阁肯定再也没资格跟我们叫嚣了。好，走，快！村长伯伯，你们聊什么呢？哎呀，最近村里的山货越来越难卖，我们商量商量对策。现在收货商一个比一个黑，压价一个比一个低呀！再这样下去，这日子就没法过了呀！哎，你们就在为这件事发愁啊？还真是巧了，我刚从镇上回来，已经谈好了大买家。你们要多少红菇，我照单全收。真的假的？价格比菜商高2成。伢子，你说的是真的呀？哎呀，丰田伢子出息了，婶子家呀有不少红菇，我这就给你拿去。还有我，还有我！哎，大家别急啊，一个一个来啊！把红菇卖给周奉天，你们可都想好了？他一个养鱼的，鱼塘枯竭，现在全家上下还欠着我6万块呢，会有钱收你们的红菇？他一个养鱼的，鱼塘枯竭，现在全家上下还欠着我6万块呢，会有钱收你们的红菇？赵全友，你少在这妖言惑众。我是没钱，但是我有骨气，我不会拿大家的生计开玩笑。大家相信我，把红菇赊给我，等赚了钱，我1分都不会少给大家的。乡里乡亲这么多年，小天什么性子，大家也都了解。今天是我跟小天一起进城的，他拿了20斤鱼，全卖出去了，对方是大买家。20斤鱼全卖掉了，那周家的鱼塘里还有鱼吗？你们就算想欺骗大家，也找个靠谱点的理由吧。你胡说，小天家的鱼早就回来了。乡亲们可都搁这看着呢，
你搁这放屁呢？鱼说回来就回来，你当你是龙神啊？各位乡亲，你们有所不知，就在刚刚，我和八仙楼的魏红、魏助理谈好了，咱们村子里有多少山货，我收多少山货，而且全部按照市场价收。八仙楼，那可是镇上最高档的酒楼啊！听说能去八仙楼吃饭的，全部都是达官显贵，一天流水就10几万。赵全友竟然攀上八仙楼的关系了，哎呦，这可了不得呀！这按市场价收，比奉天给咱们的价格低不少。可人家魏红是大老板，靠谱呀，他不可能算计咱们一帮农民。周奉天，瞧见没有？出来混是要讲人脉的。你想学人家做生意，起码得认识魏红这样的大人物。魏红？你说小魏啊？原来是他呀，他很了不起吗？我的生意是跟他的顶头上司谈的，他家有多少红菇，朱总亲自收。你一个养鱼的泥腿子，能认识朱总，还要和人家谈生意，人家亲自来收。朱总可是八仙楼的大老板，在全镇乃至全县都是响当当的大人物。你连人家鞋跟都碰不到，就算吹牛也该有个限度吧？周奉天，我发现你真是无知者无畏。你知道朱总的地位有多高吗？你知道他对食材的质量把控有多严格吗？以我的身家，也只有幸见过他一面。我求了魏助理整整1周，人家才同意来咱村子里收山货。是吗？我觉得他挺好说话的。还在这装，搞得好像你真认识朱总似的。我告诉你，魏助理一会儿就来村子里视察，我看你能装到什么时候。你说什么？等一下，魏红要来？你连这么重要的消息都不知道，还敢说自己认识朱总？周奉天，别装了，乡亲们都看着呢。一会儿魏助理到了，你可就收不了场了。还不赶快跪下给赵爷磕头道歉，再把你家老宅赔了抵账。周奉天，这是你最后的机会，否则我就把你假借朱总名义收购山货从中牟利的事情告诉魏助理，我要让你在全镇混不下去。我能不能混得下去，还不是你说了算。好，敬酒不吃吃罚酒，你打着朱总的名号招摇撞骗，还屡次用言语轻浮朱总，等魏助理到了，你死定了。谁用言语轻浮我？在龙眠村还有敢不尊重我朱月兰的人？朱总，你怎么亲自来了？魏助理，朱总亲临，你好歹跟我说一声不是？我好让村子里的人去村口接你们。我来找我的小兄弟，不用这么麻烦。小兄弟？哎呦，朱总，我就是您手下一个小小的合作商，怎么担得起这么亲切的称呼啊？你要是不介意，叫我小赵就行。你是谁？算了。你们这是在开村会？哎，朱总，是这样的，我们龙眠村盛产山货，无奈道路崎岖，不方便出行，所以啊，一直名不见经传。不过现在我混出点名堂，所以啊，想帮着乡亲们卖卖山货。你看，既然是小兄弟的同乡，你们有多少山货，我照单全收。哎，愣着干什么？快谢谢朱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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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兄弟，刚才就这小子打着您的名号招摇撞骗，对您极其不尊重。周奉天，愣着干什么？赶快过来给朱总道歉！你说什么？你认真的？是真的。不过您放心，朱总，我们村子里就出了这么一个蠢货，其他人都很尊敬您。周奉天，你还不赶紧过来？你难道想因为你一个人把我好不容易争取来的财路给断了吗？放肆！朱总，您是不是打错人了？我打的就是你！小周兄弟是我看上的人，你也敢诋毁他？我是看在小周兄弟的面子上，才答应收你的山货。你既然不识好歹，我们也没有必要合作了。朱总，
您说什么？我资金雄厚，是龙眠村最大的收购商。他一个养鱼的，鱼塘里连个鱼的影子都看不到，家里穷的底儿掉。你是不是被他给骗了呀？你在质疑我？我，传我命令，今后谁要是敢再收他的山货，就是和我八仙楼作对。是。来人，把他们都丢出去。朱总，误会啊，朱总，朱总。朱总，让你见笑了。原来是你啊！没想到你就是八仙楼的老总。谢谢你们救了我。小周兄弟，带我去你家鱼塘看看吧。好。哦，对了，乡亲们，大家有多少红菇都送到小嫂子那儿，等八仙楼验收了质量，我一并给大家结账。好，好，走吧。小周兄弟，这是你家鱼塘？可是这怎么一条鱼也没有啊？赵全友说的都是真的。哼，别急嘛。你看，我说了，跟我合作，你一定不会失望的。哇，好大，居然有这么多！有这么多神奇的鱼，福林哥再也没有资格跟我竞争了。好弟弟，姐姐真是爱死你了。哦，这是合同，这是定金。哇！以后你就是我们八仙楼在龙眠村唯一的供货商了。以后有什么好的山货，一定要想着我们呀。好，今天我帮你镇住了赵全友，但他还有个在鼎盛集团做工程的哥哥，蛮有能量。之后你一定要小心谨慎。谢谢提醒，但我若连这些事都处理不好的话，我也不值得你看好我，专程跑过来和我谈合作。小弟弟啊，姐姐呢，就是喜欢你这副从容自信的样子。那要不要再亲一口？免费？切，不害臊。照顾好自己，别让我失望。走。爸，我回来了。我妈呢？啊，你小嫂子推着你妈去村口晒太阳去了，一会儿啊就回来了啊。哦，真是多亏了小嫂子呀。哦，对了，八仙楼对咱家鱼特别满意，这是定金。我儿子有出息了呀！好啊，好。对了，咱有了这钱，你先帮着你小嫂子把她的债务先还上，至于咱们家的款，先缓一缓，多点利息啊，不算什么啊。可再也不能让你小嫂子受委屈了啊！好，我知道了。龙气，希望能治好母亲。天龙一点，天龙旺气术，行云布雨诀。这才是真正的龙神传承。即刻起，我便是真正的龙神。老婆，荣枝回来了。妈呀，刚才吓死我了！这好端端的天气，突然打那么大一个雷。妈，小嫂子，你们回来了。儿子，听小芝说你在镇上谈了生意，能赚钱了。哎呀，你现在有出息，妈真是替你高兴啊！以后有好事儿啊，一定要想着小芝。
这么多年，他照顾咱家这么多，现在有了出路，可不能忘本呢。妈，你放心吧，我和老爸已经商量好了，这第一笔钱呢，先拿去给小嫂子还债务。哎，好好好，你能这么想啊，妈就放心了。小天别，小嫂子，你就别推辞了，我早就跟你说过，我们是一家人了。哎，对了妈，我最近呢学了一手推拿，或许对你的症状有用，我给你按试试啊。好，来，妈试试。哎，儿子呀，你妈妈呀，她现在需要的是静养啊，你就别再折腾了。哎呀，试试又无妨，儿子也是一片孝心嘛。妈，爸这是心疼你，也心疼我。他看我折腾一天了，想让我歇歇，是吧？哼，就你小子机灵。行，我去给你们端饭去啊。妈，感觉怎么样？哎呦，妈感觉好多了呀！啊，谢谢儿子。老婆子，你的手能动了。我能动了！哎呀，嫂子啊，你脖子也能动了啊！我脖子也能动了。我这辈子也可以下地走走了，我再也不坐轮椅了。哎，妈，别着急，这瘫痪呢不是一朝一夕就能恢复的。您现在情况好转，需要辅佐药物才能维持。哎，好好好，全听儿子的，都是儿子的功劳，儿子有出息了。好，老婆子，太好了！明天我去县城抓药，争取让妈早日恢复。哎，谢谢儿子。到家了，等你亮了灯，我就回去。好。你有心事？没。小天儿，你这一手推拿的本事是在哪儿学的？什么都能治吗？小嫂子，你哪里不舒服吗？小嫂子，你能治吗？能治。小天儿，真的要这样做吗？对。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不这样做行不行？不行。那你轻点儿，嫂子怕疼。放心吧，小嫂子，我一定会很快结束的。小嫂子，你的妇科病是长期压力造成，经期紊乱，也是因为休息不好、操劳过度导致。日后一定要多注意。谢谢小天儿，嫂子记住了。大哥，周奉天那瘪犊子不知道耍了什么手段，竟然搭上了八仙楼的线。咱们霸占他们家老宅的事儿，怕是不好办了。那可不行，周家老宅是风水宝地，张大师说了，此地不仅聚集了福源财源，更是能收获意想不到的奇遇。我们一定要把它牢牢握在手里。可是龙眠村道路崎岖，交通不便，这一直都是全村人的心病。而我作为鼎盛集团的施工队队长，他们要想让我修路，就得把周家老宅给我吐出来。我倒要看看他周奉天敢不敢为了自己一家人的利益，毁了全村的建设发展。牛逼！要不你是大哥？260，不是多少？这只是最寻常的药材，分量也不多，在外面至多也就50左右。
你们这儿怎么一下这么多？我济世斋是全镇上规模最大的医馆，价格公道，童叟无欺。你个小瘪犊子，要买就买，买不起滚蛋就是了。这就是你们的待客之道？一副穷酸样，你算哪门子客？不是。陈老，您来了。我特意给您准备了百年野山参，价值500万，搭配了诸多大补之物，熬成汤药，包您药到病除。有心了，只要能治好我爷爷的病，钱不是问题。谢谢陈老，谢谢陈小姐。这汤药半个小时之内服用效果最佳，您快用吧。没想到济世斋不仅店大欺客，竟然敢胡乱出售药物，为了谋取私利，竟将病患的性命置于不顾，真是让我大开眼界。一派胡言！这汤药是我济世斋祖传秘方，更是由百年野山参熬制而成，包治百病。你黄毛小儿，你懂什么行医之道？你是谁？季掌柜可是名誉全镇的药师，为救我爷爷的病，付出无数心血，岂容你诋毁？小伙子，你说小季胡乱开药，你有证据吗？自然是有的。第一，这根本不是百年老山参，而是去年培育的普通山参。第二，老先生的疾病乃是阴寒入体，虚不受补，服用此药只会适得其反。哦，放肆！我行医多年，你是在质疑我的医术跟医德吗？陈老，别听他胡说八道，你赶紧用药。小季，如果这药喝出了问题，你能担得起吗？一些烂大街的补药，最多就是无用，能有什么后果？陈老，我愿意对天发誓。好。这身体是舒坦了一些。小子，现在还有什么话说？什么意思？3天？你是在咒陈老吗？2、1。我爷爷怎么了？你不是保证没问题吗？我不知道，一定是他用了什么邪术，他刚才给陈老爷子下咒，一定是这样的。胡说八道！姓季的，你当我是傻子吗？刚刚我就说过，老爷子的疾病乃是阴气入体，伤及根源。你以诸多大补之物熬制汤药，药性过猛，这样不仅治不了病，还会害陈老爷子丢了性命。小哥哥，你一定能救我爷爷的，对不对？刚才是我有眼无珠，错怪了你。我向你道歉，求求你，救救我爷爷！起来吧，也罢，你们2位把老爷子扶起来。爷爷！你个混蛋啊！不仅不救人，还伺机报复，赶紧给他抓走！住手！小伙子，感谢你的救命之恩，以后有用得着陈家的地方，尽管开口，绝无二话。爷爷，你没事吧？没什么事儿，好多了。小哥哥，谢谢你。举手之劳罢了。小季，我出钱资助你开设医馆，对你这么信任，你就是这样回报我的？刚才要不是这个小伙子出手，让我吐出了汤药，恐怕这会儿我就要去见阎王了吧？无德无行之人，不配掌管医馆。来人，
将他扭送去治安局，一定要重重的罚。从今天起，记事斋就交由小哥哥掌管。啊？由我掌管记事斋？这怎么可以啊？你医术精湛，又是我陈家的大恩人，由你掌管记事斋，再合适不过了。不是我出钱投资医馆，本意是为了给镇子提供更好的医疗，可是小季太让我失望了。刚才应帆出言不逊，你不计前嫌，还能出手救我这把老骨头，足见你品性善良啊。爷爷，小伙子，不要再推辞了，这是我陈家的一片心意。好吧，小哥哥，你既然能看出病症所在，能治好我爷爷的病吧？自然是可以的。其实这把龙椅便是陈老爷子病症的根源。什么？这把龙椅是唐朝天子的玉作，上面遗留有龙气，可是真正的宝物啊！当年我爷爷可是花了大价钱才拿到这把龙椅，据说长期使用能延年益寿，怎会是症结之源？龙气，这把龙椅确实是玉作不假，也的确价值连城，但其上并不是龙气，而是煞气。一条怨龙也敢在本龙神面前叫嚣，滚！好了，解决了。你还懂风水玄学？略知一二吧。小伙子，太好了！我陈家的鼎盛集团是县里最大的建筑公司，正好缺一位可以勘测风水的高手。我决定聘请你为我鼎盛集团的总裁兼高级顾问，年薪500万。当真？哎，来，拿着。小哥哥，我一直想学风水，你能不能教我啊？教你也不是不可以，只是这过程嘛。趴好，别动。疼。第一次哪有不疼的？忍着。好了，我也是帮你打通了经脉，等你初步体验到风水的玄妙，我再来教你吧。我觉得你就是在占我便宜。小小对 A， 简直可笑，和小嫂子比，差远了。你说什么？说谁小呢？我想起了我们家还有正事，我先回去了啊。登徒子，把我浑身都摸遍了。若是学不会风水，我要你好看。哟，这么热闹！修路啊，关乎村子的发展。全上，你是鼎盛集团的施工队队长，你牵头做这件事，大家伙呀都很感激你啊。是啊，是啊，都很感激你。哟，你们还知道我是鼎盛集团的施工总队长，还知道这村修路全靠我呀。全上，你这是……你们既然都知道了，还合起伙来欺负我小弟。那天周凤天当着八仙楼朱总的面让我小弟难堪，你们有谁说过一句话？全胜，这早他妈干啥去了？联合起来欺负我小弟，还想让我修路？我告诉你们，呸，没门！可是修路的钱，村里头已经支付给你了呀。那又怎样？我可是鼎盛集团的施工队队长，这路能不能修，我说了算。村长伯伯，出什么事了？周凤天，你还有脸来？我赵家一心为了村子的建设着想，可你个白眼狼，为了躲避我的欠款，蛊惑全村来跟我们作对。现在我哥决定已经不给村子里修路了，而你就是造成如今这种局面的罪人。其实路啊，也不是不能修，
只要他周奉天把老宅赔给我小弟，当做精神损失费，再当着全村人的面跪下来给我小弟道歉，再学3声狗叫，我就原谅你们了。赵全胜，你这是啥子话嘛？奉天能搭上八仙楼的线，那是他的本事。再说修路的钱我都付给你了，你咋能说反悔就反悔呢？村长，老子就反悔了。咋了？只要他周奉天今天不把老宅让出来，再跪下来磕头道歉，想修路没门。抢那么多有的没的，说到底不就还是想图谋我家老宅吗？我没时间跟你浪费口水啊！今天你们要么按我说的做，要么这路永远也别想修。周奉天，可别怪我没提醒你，修路可是关乎村子发展建设的大事，要是因为你一己私利把这事搅黄了，你就是我们龙眠村的千古罪人。周奉天，愣着干什么呀？赶紧按照赵爷说的做。难道你就这么自私？真想眼睁睁看着村里好不容易等来的建设被毁了，你还有没有良心啊？赵爷可是鼎盛集团施工队的队长，只有他有能力帮村里，也只有他愿意帮村里。要是因为你一个人错失了这次机会，大家一人一口唾沫都能把你淹死。周奉天，考虑的怎么样了？我耐心有限。你刚刚说鼎盛集团还施工队长，怎么样？怕了吧？鼎盛集团是县城陈家的旗下产业，而我大哥是施工队的队长，这路修不修就是我大哥一句话的事。我再倒数3个数，今天要么你跪下来磕头道歉，把老宅让出来，要么我现在立刻带人走，你们龙眠村再也没有发展建设的机会了。没想到堂堂鼎盛集团竟然有你这般蛀虫，一个小小的施工队长也敢仗势欺人，为了一己私利罔顾全村发展。哦，你在说教我？赵全胜，你被开除了。开除我？你算什么东西啊？你是鼎盛集团新任的董事长，还是陈老花重金请的高级顾问呢？周奉天，我看你真是无知者无畏啊！竟然敢跟我大哥这么说话，你一个臭卖鱼的，一个泥腿子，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什么德行？怎么？你觉得我开除不了你？姓周的，闹够了没有？龙眠村怎么出了你这个不明事理的蠢货？咱们村山路崎岖，交通不便，一直发展不起来。这个修路的机会等了多久？你非要搅黄了才甘心？村长还不赶紧表个态？难道就要因为他周家的一间破宅子毁了全村的发展？够了！赵全胜，修路的款子我1分不差的给过你了。奉天不想卖，不愿意卖他的老宅子，你也不能强买强卖。这么说，你是打算站在周奉天那边了？我不站任何人，我只站公平和道义。赵全胜，这路你能修就修，你不能修，你就把款给我退回来。行，老东西，你有种，有他周奉天在，这路就不可能修。至于钱，你也甭想了，这是你单方面违约，老子凭什么要退款？你欺人太甚！老子就欺负你，咋了？还有你周奉天，老子给过你机会，是你不懂得珍惜。来人，把他腿给我打断！吵吵嚷嚷干什么呢？陈小姐，您怎么来了？我正准备给龙眠村修路呢，结果这个泥腿子他为了一己私欲，百般阻挠啊！我正打算收拾他呢。陈小姐，你别听他瞎说，奉天他没做错什么呀。是赵全胜想借修路的名义抓着周家老宅，你千万别被他骗了。我可是鼎盛集团的施工队队长，我怎么可能欺骗陈小姐呢？周奉天敢得罪鼎盛集团，你死！师傅，老板，病了。师傅，老板，师傅，老板，师傅，他们说的修路和老宅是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回事儿？对你来说很重要吗？不重要，
我全听师傅的。好，赵全胜，现在你还觉得我没有资格开除你吗？这怎么可能？陈小姐，你怎么会和这个泥腿子？奉天哥哥可是鼎盛集团总裁，更是爷爷钦定的高级顾问，你敢对他不敬，活腻了吗？不仅如此，他还仗着施工队长的身份，收了村里的款，不给村里修路。竟然有这种事！来人，扭送去治安局！竟敢借着鼎盛集团的名义贪赃枉法，我绝不姑息，必须严查彻查。是。陈小姐，冤枉啊！赵全友，你一而再再而三的设计阴谋，妄图侵占我家祖宅，这笔账咱们是该算算。周哥，不，奉天爷爷，我真不知道你有这样的背景啊！我再也不敢了，你就把我当个屁给放了吧。赵全友，欠你的钱一分不少，都在这儿。以后再敢耍手段，先把后果想清楚。哎，谢谢奉天爷爷，谢谢奉天爷爷。刚才不还挺牛逼的吗？雅儿，你这是？爸，我介绍一下，他是……你是周叔叔吧？伯父您好，我叫陈应凡，是奉天哥哥的女朋友。去，爸，您别听他乱说。他是我在镇上买药的时候偶遇了一个野丫头，缠我这身本事，非要缠着我，我实在拗不过他，所以就教他2招。原来是小天的徒弟呀！你今晚回去吗？要不到嫂子家，嫂子亲自下厨。嫂子，奉天哥哥，你昨晚在我家过夜的时候，可没说过你有女朋友呀。小天，嫂子身体还有点不舒服，你今天再帮我看看。小嫂子，应凡，你们这……哎，原来是小嫂子，也不把话说清楚了，我还以为是谁嫂子呢。小天单纯善良，可千万别被狐妹子给骗了，尤其是那种张口就冒充别人女朋友的家伙。奉天哥哥，我找你有正事儿。哎，小天儿，你那件衣服老嫂子家了，你跟嫂子回去拿。你俩别闹了。你俩别闹了，说吧，找我什么事？奉天哥哥，集团最近承接的楼盘总是出事故，爷爷怀疑是风水的问题，想请你帮忙看看。好，爸，这是我给妈抓的药，让妈记得按时吃药。哎呀，好雅儿，哎，等一下啊！哎呀，越来越懂事了。哎，伢子，这是你王叔托你给佳慧捎点东西。你什么时候去县里的时候啊，这记得捎给他。佳慧的东西啊，那我今天就去。佳慧是谁？龙眠村的村花，小天的青梅竹马。她和奉天哥哥关系很好吗？何止是好，小天做梦都想娶她。愣着干什么？走啊！奉天哥哥，我去停车。背靠山石，又高草地，白虎身手起，好凶险的白虎煞，难怪事故频发。臭小子，干什么呢？我是陈应凡找过来看风水的。你看风水？小小年纪不学好，出来装大师行骗！哎，滚！你要再赖着不走，我可喊人了！要再赖着不走，我可喊人了！一个小屁孩懂什么风水之道？这可是一门高深的学问，没个20-30年的修行，连门都入不了。大言不惭的小子，既然你说你懂风水，那老夫今日便考考你。这施工现场灾祸不断，你说这是为何？又该如何化解呢？哎，你又是何人？又有何资格考我？连老夫都不知道，你还好意思自称是混这行的？张大师可是全县最有名的大师，他已经给出过化解方案，你就别在这装模作样，赶紧滚蛋！
你这样做，陈一帆知道吗？小子，我是给你脸了是吧？鼎盛集团一直由陈老亲自负责，陈小姐从不过问，又岂会找人来看风水？你若是想行骗，也打听清楚再来呀。以前是以前，现在是现在。如今我加入了鼎盛集团，陈一帆恨不得成天跟着我。嘿，放肆！你竟敢拿陈小姐开涮！陈小姐可是陈老唯一的孙女，陈家未来的继承人，她黏着你，你以为你是谁啊？陈小姐的男朋友吗？哎，这话可不能乱说。哼，还算你有点自知之明。他倒是想，我还得考虑呢。好一个狂妄的小子！什么大话还都敢往外说，竟敢轻浮陈小姐！来人，把他给我赶出去！干什么呢？陈小姐，这不知道从哪儿跑出来个登徒子，自诩风水大师出来行骗，还谎称是您男朋友。真的？真的，我们正要……奉天哥哥，你终于愿意接受我了。教训他呢。奉天哥哥，你终于愿意接受我了。去，他们跟着胡说八道，你少来这套。你刚刚说要教训谁？陈小姐，您和他……我正在努力追求奉天哥哥，不明显吗？什么？您追求他？您可是陈家大小姐，未来陈家的继承人，他一个出来行骗的乡巴佬，你怎么能和……你有意见？不敢。可是他……奉天哥哥可是爷爷钦定的集团总裁兼高级顾问，你一个小小的工长也敢瞧不起他？什么？好了，不知者无罪，别为难他了。既然奉天哥哥都开口说了，那我就原谅你这一次，以后出门擦亮你的狗眼，别狗眼看人低。谢谢老板，谢谢陈小姐。奉天哥哥，施工现场的风水有问题吗？能不能解决？放心吧，我都已经……陈小姐，又怎么了？这现场的风水我已经找张大师看过了，方案也已经有了，您现在另请他人会不会不太好啊？多少钱？我结给他就是了。一共20万。多少？老夫值这个价。这么大一笔款项，为什么没有上报集团？你在这儿跟我玩先斩后奏？你们之间是有什么私下的交易吗？没有，绝对没有。既然张大师已有定论，不妨当众讲讲，正好也让我多学2招。请张大师说说结论，只要结果令我信服，钱我自然会给你。我行走江湖多了，糊弄2个小屁孩还不简单。工地正对河道，导致意外伤灾，此乃路冲枪煞，只要将这河道给堵上，一切便都迎刃而解。我也听家里老人提起过这个词儿，原来这就是枪煞。张大师一语中的，虽然贵了点，但是确实是真有本事的。枪煞？正是。你还真会胡诌啊！原来堂堂的张大师只是一个睁眼说瞎话的江湖骗子吧？嘿，你个无知小孩！老夫行走江湖这么多年，为多少家庭驱凶化吉，岂是你能质疑的？张大师可是全县最有名望的风水大师，你大可去打听。陈小姐，恕我直言，你请来的这个什么高级顾问，他真的懂风水吗？我相信奉天哥哥。相信有什么用啊？我干工程10几年了，像他这样道貌岸然的骗子，我见多了。我是非对错一试便知。老夫现在就将这河道给填上，保你工地无灾无忧，顺利完工。奉天哥哥，他说的是真的吗？这条河道乃是工地的福源，镇压着灾祸，所以小事故不断，但始终没有闹大。你若真的填堵了河道，便是阻断了福源，轻则伤病不断，重则是要遭天谴的。天谴？
大晴天的，哪来的天晴？这小子一定是诈，我岂会着了你的道？哼！好言难劝，该死的鬼！大师，你才是大师！我不想死，你救救我吧，救救我吧！你私自阻断福缘，有违天道，我也无能为力。唯有诚心祈祷，天道原谅，方能度过危机啊！这都不关我的事啊！是他，是那个工厂，他让我过来凑个数。说是事成之后给我对半分钱，我就是个托。哎呀，老天爷，老天爷，你明鉴呐！哎呀，老天爷，应凡，今日之事已然明了，接下来交给你处理吧。勾结江湖骗子，欺诈公司钱款，看来鼎盛集团是该做一次大扫除了。哎呀，陈小姐，我这一时鬼迷心窍，我冤枉啊！这他蛊惑我这么干的！别放屁！我刚才对老天爷发誓了，你敢吗？我有什么不敢的？我发誓，我也是受害者，是姓张的蛊惑我。我错了，别批我，都是我干的，都是我干的！你看看他，将张大师今日之事传出去，避免有人再受骗。至于你，这些年吃了公司多少回扣，我会找人一一清算。你等着坐牢吧！滚！风天哥哥，刚刚那道天谴是不是你？嘘。风天哥哥，你真坏。妈呀，真是邪了门了！原来这世上真的有天谴。那条河真是整个工地的福源。完了，我天天在这河里洗臭脚，咋办呢？好了，该办正事了。此处左高右低，山岩参差不齐，乃是风水中最为凶险的白虎煞。只需要将这块山岩去除，再种上一棵青铜树，便可庇护平安。按风天哥哥说的做。风天哥哥，去除山岩我懂，但这青铜树又是何意啊？百鸟之凤为王，非梧桐而不栖。这棵青铜树便可增添运势，财源滚滚。哇！哎呦！哇！哎呦！神了，真是神了！我刚刚好像看见凤凰的虚影了。我也看到了，这才是真正的风水大师啊，比那老骗子强了100倍。好了，事情已经解决了，但是你们记住，风水不是万能的，只是虚无缥缈的运势。你们在施工过程中一定要小心谨慎，方能平安。大师，我们记住了。那好，我就先回去了。风天哥哥，你真厉害！那天晚上你教我的风水，我没特别懂，你能再教我一次吗？那个，我还要去给佳慧送东西呢。等你初步感受到风水的玄妙，再来找我也不迟。啊，我也去。你去干嘛？快拉倒吧。走了。哎，记住，别再缠着我了，让我清静清静。清静清静。又拿这种理由搪塞我，分明就是不想对我负责。臭男人，坏男人！我一定要把你从王佳慧手里抢过来。有男朋友怎么了？
你好，我找王佳慧。找王佳慧，咱们银行最大的客户，让你去陪酒。他得罪了客户，经理这会儿正在和他发脾气呢。别不识抬举。佳慧，你凭什么打人？奉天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先出去等我，我忙完就去找你。别怕，有我在。你凭什么打人？哪来的混小子，敢跑到县银行来撒野？这就是你口中的男朋友？一副穷酸相，浑身上下怕是都不超过100块吧？宋总，人家早就跟你说了，王佳慧看起来清纯，其实什么朋友都敢谈，指不定多脏呢。你把业务交给我，我今天陪您喝酒，正好人家今天买了一双新丝袜，你想怎么玩就怎么玩。滚！老子今天就想换换口味。小子，我问你，你就是王佳慧的男朋友？宋总他不是，你别迁怒。我是。好，让你女朋友啊陪我喝顿酒，我给你呀1万块。1万块？没错。不仅如此，我在县银行的业务啊，以后都交给他来办，保证啊让他提成拿到手软。小子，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赶紧答应！老子现在心情好，1万块呀，就当赏你的，你可得抓住机会，可别后悔。傻逼！你敢骂我？骂你？我他妈还打你呢！混蛋！你敢打宋总？你知道他打？我管他是谁呢？宋总可是我们县城有名的大老板，身家几百万，你敢朝宋总动手，想清楚后果了吗？我打的就是他。小子，你有种，敢得罪我，你完了！敢欺负我女朋友，就算天王老子来了都不行。保安，快把这个疯子给我抓起来！前因后果大家已经看到了，你们也都是打工的，我不想为难你们，但你们也别自找不痛快。经理，这是人家私事，我们也管不了啊。一群废物，我花钱雇你们，是让你们来吃白饭的吗？还在这叫，为了自己的业务，逼迫我女朋友跟一个糟老头子喝酒，你算个狗屁的经理！小子，你今天死定了！我说的，你现在就亲手把王佳慧送到我的床上，我也不会放过你！狗东西，还在想好事！你一而再再而三的侮辱佳慧，真当我不存在吗？奉天，要不咱们还是走吧，这些人咱们得罪不起。好，我倒要看看你能往哪儿跑！现在知道害怕，晚了。佳慧，你相信我吗？奉天，我相信你，可是这些人……那就好了，别怕，有我在，你就在这看着。今天欺负你的人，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真是无知者无畏，死到临头了还在嘴硬。宋总可是我们银行的大客户，存款整整200万，得罪宋总，不仅你自己大难临头，连你女朋友的工作也别想要。摊上你这种势利眼的零头，这工作不要也罢了。小子，你到现在还没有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信不信我一个电话就能弄死你？好，那我也打个电话，看看咱俩谁先完蛋。别怕，陈老，县银行经理逼迫我女朋友陪客户喝酒，帮我把那500万转出来，我1分钱业绩都不会给县银行。还有，这儿还有个姓宋的，自称是县银行的大客户，有200万存款，帮我查一查他是谁。你500万存款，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什么德行？说这种大话，也不怕闪了舌头吗？放眼整个县城，存款超过500万的老板屈指可数，你一个穷鬼
想诈唬我？老子今天倒要看看你拿什么跟我掰手腕。奉天，我谢谢你愿意来救我，你还是快点走吧，大不了我这工作不要了。得罪了我行的大客户，还想一走了之？王佳慧，你今天要不把宋总哄开心了，那就由你来赔偿银行今天所有的损失。你知不知道200万对于一个小小的县银行来说意味着什么？这笔损失，你们2个砸锅卖铁，一辈子也还不完。我就是一个打工的，每个月薪水才1600，明明是你们不讲理在先，还非要我去陪酒，现在要我赔钱，你们太欺负人了。身为我行职员，维护好客户是天经地义，要么想办法哄好宋总，要么赔偿银行200万，你自己看着办。你200万很了不起吗？你们一再侮辱佳慧，甚至把她当作你们银行赚钱的筹码，你们简直猪狗不如。银行的损失马上就要来了。小子，你还敢威胁我？你经理，不好了！刚刚鼎盛集团财务总监打电话说，存在我行的存款总计6000万，要全部转出。经理，出大事了！陈家陈老刚刚来电话，要收回存在我行的全部资产，经过估算，总价值15个亿啊！我们银行要倒闭了。什么？怎么会发生这种事？鼎盛集团和陈家可是我行最大的客户，一直与我行关系密切，怎么会突然要转出存款？我们也不知道，我们也是刚刚接到电话，对方的语气十分严肃，根本不给我们解释和询问的机会啊！陈家不仅是我们行最大的客户，更是县城的世家之首啊！经理，您快想想办法，如果让其他企业和家族听到了风声，一定不会放过我们的。不可能，我们从来没有得罪过陈家，这里面一定有什么误会。我现在打电话问一下。王总，你们县银行好大的胆子，竟然连陈老都敢得罪！我要转走龙腾集团的所有存款。10分钟后我来对接。喂，李总，我万丰集团董事会刚刚决议取消与你行的一切合作，立刻准备好相关文件。今天我会派专人去对接。轩海集团董事会一致决议收回存在你行的所有资产，同时将你行列入黑名单，永不合作。喂，丰田，这一切都是你做的？大概是吧。王佳慧，银行面临巨大危机，你还有心情在这说笑？先是得罪宋总，一定是你这个扫把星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得罪了陈家，立刻给我去陈家道歉！混蛋，你敢打我，老娘跟你拼了！住手！行长，您来了，就是这个混蛋！周先生，是我对下属疏于管教，得罪了您，还请您高抬贵手，再给我行一次机会。周先生，请您高抬贵手，再给我行一次机会。行了，本来也没想到那么大，陈老那边我会去解释的。谢谢周先生。但今天这件事儿，你得给我个说法。我女朋友在你们银行被欺负，必须有人付出代价。是，我明白。丰田，这行长，您这是……经理被打了。是，你被开除了，全行业封杀，将他今天的所作所为全部公开出去。我要他在全县、全市乃至全国都再无立足之地。行长，我做错什么了？滥用职权，欺压下属，你说你做错了什么？自己缺乏业务能力，喜欢用一些下贱的手段也就罢了，你怎么敢去欺压他人？我做这些都是为了银行着想啊！行长，你是为了银行着想，还是为了你自己的业务着想？有你这样的下属，真是县银行的耻辱！把他们给我扔出去！行长，你给我解释啊！行长，周先生，对于这个结果，你还满意吗？满意，但不是完全满意。像这种货色都能当银行的经理，我对你们银行整体管理层的素质表示怀疑啊！丰田，我不想在这工作了，我们回去吧。好，
祝先生请留步，让这样的害虫升任管理，是我考察不严，是我的失职。不过经理一职，我们也有新的人选，相信一定会让祝先生满意。经领导层讨论一致决定，任命王佳慧为县银行经理，主管银行一切业务。我银行经理，这怎么行？佳慧，这是领导层的一致决定，还请不要推辞。你虽然只是一名实习员工，但是你的勤奋和踏实，我们都看在眼里。自你入职以来，每一位客户都对你称赞有加，你是唯一一个业绩突出、始终保持零投诉的员工，没有人比你更适合经理一职。去，少来这套。佳慧，去与留你自己选择，没人能逼迫你做决定的。这是我毕业之后的第一份工作，其实我还挺在意。好吧，今天的事儿我不希望再发生，否则的话，下次我可不会有这么好的脾气了。请周先生放心。姓宋的，我们之间的账是不是该算算了？周哥，你到底是何方神圣？道歉。对不起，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得罪了您，王小姐，我该死，我混蛋，求你原谅我一次啊！原谅你？你觉得可能吗？如果我是普通人的话，如果没有陈家的背景，你会放过我和我女朋友吗？我原谅？想屁吃！宋天明，你的企业涉嫌诈骗、走私、组织卖淫，请跟我们回去接受调查。不，我没有错，我是被冤枉的。有什么话跟法官说去吧。你们凭什么查我？你们没资格查我！我要告你们！我要告你们！别走！好了，解决了。奉天，你最近究竟经历了什么？我怎么感觉我都不认识你了？没什么，我就是在镇上抓药的时候救了陈老一命。周先生，您看，正好，陈老来电了。小周啊，事情处理好了吗？陈老，取消对县银行的处罚吧。行，你们没事就行。既然你开口了，我就不再继续追究县银行了。希望他们能够长点记性。陈老，今日之事多谢了。改日我定登门拜访。好，到时候带着你的小女朋友一块儿来，我找人烧几个好菜，咱们俩好好喝一杯。好。优秀的男人身边总是不缺红颜知己呀。希望应帆这丫头抓点紧，争口气。佳慧，我们来福林阁干嘛？今天高中同学聚会，你不知道啊？没人通知我呀。佳慧，大白花，好久。周奉天，你怎么也来了？你怎么会和佳慧在一起？哎呦，这不是周奉天吗？放着好好的书不念，高二就辍学回家种地，没想到这么久过去了，还是一副土老帽的样子。人穷志短，他一臭卖鱼的，目光短浅，根本不知道读书才是唯一出路的道理。现在啊，跟我们根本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班长明明都没喊他，他还舔个脸过来，也是以他家的条件，恐怕这辈子都没有资格踏足福林阁吧。咱平常一个聚会，在他这儿得多诱人呢。别这样说，奉天，他辍学回家是为了打理鱼塘，照顾母亲。周奉天，没想到你也会来，你怎么会和佳慧在一起？看不出来吗？我俩搞对象呢。什么？这是真的？
什么时候的事儿？我怎么不知道？我俩搞对象还需要通知你啊？我们班谁不知道班长喜欢王佳慧？周凤天真虎，这也敢往枪口上撞？周凤天连书都没念完，他有什么见识？无知者无惧呗。和周凤天这种泥腿子搞对象，看来王佳慧挑男人的眼光也不怎么样嘛。佳慧，好久不见，这次咱们一定要好好聚一聚。走，媳妇儿，我们进去。贫嘴，谁是你媳妇儿？我不是你男朋友吗？刚刚在银行的时候，可是你亲口说的。那是我编出来拒绝他们的借口。再说，我只骗他们我有男朋友，是你自己硬凑上来的，我可没承认。你还真是卸磨杀驴啊！女人，提上裤子就不认人。哦，哎。哟，周凤天，大家也没想到你会来，所以呢，就没准备你的位置。我叫人搬把椅子来。周凤天，你还是和以前一样没脸没皮。张海，你也没变，和之前一样小家子气，一点都不像个爷们儿。你说什么？开个玩笑，你看你又气。就算鬼，就知道逞口舌之快，真不知道佳慧看上你什么了。哼，懒得跟你一般见识。点菜，把你们这儿的招牌菜全上一份。好，全点一份。天哪，这可是福林阁全县数一数二的大酒楼，这里每道菜价格都特别昂贵，咱们人又这么多，点的又全部都是硬菜，这顿饭至少得花好几万吧。班长，你现在真是发达了呀，有什么好的工作可别忘了我们老同学呀。不瞒大家说，我舅舅就是福林阁的采购部经理，那是实打实的酒店高层。今天这个包厢就是我托他帮我订的，今天这顿饭大家放开吃，我请。福林阁的采购经理，没想到班长居然有这样的背景。对啊，上学的时候班长成绩就特别优异，没想到毕业之后到社会上，我们都还当牛做马呢。班长啊，都已经混得风生水起了。海哥，你今晚有时间吗？你请我们吃大餐，晚上我想请你喝一杯，感谢一下你。好说好说。周凤天，你难道没什么想说的吗？福林阁可是全县最高档的酒楼，你能跟我来这儿吃饭，那是你的荣幸。全县最好的酒楼，不应该是八仙楼吗？听说他们最近推出了一款神秘的草鱼，福林阁好像没有什么竞争的资本啊。周凤天，你什么意思？我好心好意请大家来吃饭，你能吃吃，不能吃滚。张海，你什么意思？从见面就开始为难凤天，我们到底哪里惹你了？佳慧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只是周凤天他。好了，媳妇儿，别生气啊，来。躲在女人身后算什么本事？你这种家伙有什么资格坐在佳慧身边？那个佳慧，我敬你一杯。我酒精过敏，就以茶代酒吧。佳慧，咱们久别重逢，我一直很挂念你。今天这么多老同学在呢，你给我一个面子。我真的一滴酒都不能沾，抱歉。佳慧，哎，就一杯酒，就一杯酒，你也要拒绝我？佳慧确实不能喝酒，这杯酒我替她喝。滚开！周凤天，你算老几？张海，刁难一个女孩子，可不是一个老爷们的做法呀。班长，你喝多了。佳慧她的确不能沾酒，咱们高中都是知道的呀。对啊，班长，咱们高中同学聚会的时候，佳慧喝了一口酒，身上就起满了疹子，还住院了3天。滚蛋！这儿有你们什么说话的份儿？佳慧，喝一杯就喝一杯。张海，你放手！
你竟然敢打我！我这么喜欢你，我一直挂念着你，你竟然敢打我！张海，差不多得了啊！你少在这给我装正人君子了，给老子放开！咱们班这么多同学，就属你最虚伪。说，你是不是在佳慧面前说我坏话，才让佳慧对我爱答不理的？佳慧，你别听他乱说，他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小人。瞎叫唤什么？吓到我媳妇了，知道吗？周奉天，你居然敢打我！你知不知道我舅舅可是福林阁的采购部经理？你信不信我现在找人把你打出去？班长，你喝多了，再怎么说大家都是同学，你少说2句。闭嘴！老子就要说，上学的时候我就觉得你这小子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仗着自己跟佳慧是同乡，处心积虑的要靠近佳慧。你这个臭养鱼的，有什么资格跟佳慧站在一起？你要是真心想为佳慧好，现在就应该立刻从这里滚出去！张海，你住嘴！是我追的奉天，在我心里，奉天比你强100倍。佳慧，你糊涂啊！你看他这穷酸样子，有哪点配得上你？我配不上他，难道你能配得上？周奉天，看来你还没理清你我之间的差距。我最后再提醒你一遍，我舅舅那是福林阁的采购部经理，就冲你刚才打我这一巴掌，我就能让你活着走不出这个大门。啊，是吗？你还敢打我？不是你让我试试的吗？我今天倒要看看你怎么让我走不出这大门。周奉天，你有种！我现在就给我舅舅打电话。要打便打，磨叽什么劲儿啊？喂，舅舅，我被人给打了，就在999方向，你快带人过来。没事的，媳妇儿，坐吧。这种草鱼的供应商联系上没有？没有啊，我都打了好几次电话了，全部无人接听。八仙楼就是通过这种草鱼一举成名，抢走了几乎所有的客人。你是采购经理，无论付出多大代价，一定要找到这个供应商，而且一定要快。是。张经理，你为什么要说谎？那个供应商明明留了联系方式，我们为什么不联系？一个臭卖鱼的，还想让我福林阁主动联系，传出去，不觉得丢人吗？可是李总下了死命令，而且那个鱼我们在八仙阁都是尝过的，确实很神奇。闭嘴！你是经理还是我是经理啊？可是没有可是，多少大供应商求着要我福林阁的合作，还得看我脸色。他一个小小的鱼贩子，识相的话，早该主动上门了。喂，舅舅，我被人给打了，就在999方向，你快带人过来！什么？竟然有人敢在我的地盘打我外甥，让他不要跑！我现在就带人过去。周奉天，你完蛋了！我舅舅正在赶来的路上，你就等死吧！不是你自己挨打不敢还手，竟然叫长辈过来出头，你也老大不小了，怎么这么没骨气啊？你别太狂了，等会儿就有你好果子吃。啊，这好好的同学会怎么就搞成这样了？对啊，班长，要不就算了吧。客观来说，周奉天也没做错什么。老子好心好意请你们来吃饭，是让你们跟着周奉天一起给我作对的吗？张海，你能不能讲点道理？奉天，要不我们还是走吧。福林阁的经理，我们得罪不起。没事，别怕，有我在。好，死到临头还嘴硬。
是谁敢在我的地盘欺负我外甥？舅舅，是你？不，还是你？我打的。操，你挺硬气呀！知不知道得罪我舅舅的下场啊？你还敢打我？好小子，当着我的面还敢动手，当真不把我放在眼里是吧？你外甥的嘴太臭了，我帮你教育教育。你就是张海舅舅是吧？今天同学聚会，从一开始他就对我冷嘲热讽，我不跟他计较。之后他又非要和我女朋友喝酒，我当他是醉话，愿意替我女朋友和他碰杯。没想到他不识好歹，开始耍酒疯，甚至还想逼迫我女朋友和他喝酒。你说我打他有没有毛病啊？你在和我讲道理？我可是福林阁的经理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一个乳臭未干的毛头小子，真以为我会把你放在眼里啊？这么说，你是不打算跟我讲道理了？道理，在福林阁，老子就是道理。行，来人，给我打断他的四肢，然后扔出去。周凤天，看到了吧？这就是你跟我抢佳慧的下场。我给过你机会，是你自己不珍惜。等等，你说他叫什么？周凤天。有什么问题吗？你就是那个卖草鱼的小子，果然自己主动找上门来了。这样吧，只要你跪下来给我外甥道歉，然后取消和八仙楼的合作，所有草鱼独家供应给我，今天我就放了你。那你打算给我个什么价格呀？当然是按市场价6块钱一斤了。6块？怎么不满意呀？嘿，多少供应商挤破头想跟我福林阁合作，别不识抬举。更何况今天还打了我外甥，要么答应我的条件，要么我打断你的手脚。你自己做决定。还真是上梁不正下梁歪啊！我敬你是长辈，觉得你懂点道理，没想到你还不如你外甥，真是半辈子活到了狗身上。你小子，你混意外了！经理，李总亲口嘱托，让我们一定和这次的供货商打好关系。你滚一边去！我才是采购经理，你有什么资格教我做事？小子，考虑清楚了没有？这可是你最后一次机会。考虑清楚了。很好，我决定福林阁开除你，再跟我和佳慧道歉，或许我会给福林阁一个机会。你敬酒不吃吃罚酒，给我打断他的腿！住手！李总，您怎么来了呀？这儿有个不讲理的家伙欺负我外甥，我……李总，我马上就解决，惊扰到您了，实在抱歉。好，李总，我这就把他们带到外面处理。我不该在酒楼里胡闹，是我欠考虑。李总，不是这样的，这位周先生就是……你闭嘴！李总，李总，我到底哪儿得罪您了呀？闹这么大的动静，难道真的当我聋吗？我让你不惜一切代价与周先生合作，你是怎么执行的？周先生，我让你联系周先生，以最大的诚意争取合作，可你在这里竟然摆架子！李总，我不光摆架子，为了你外甥这点破事，威胁周先生，甚至要打断人家的手脚，挣脱谁给你的勇气？李总，我错了，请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李总，我错了。打断手脚，和他外甥一起丢出去。是，起来。李总，不要，走，不要，李总，不要啊！周先生，
对于张拓今天的所作所为，我向您道歉。李总客气了。周先生，您这批草鱼，我愿意出朱月兰给您价格的双倍，还希望您给我福林阁一次合作的机会。这什么情况？李总他可是县城有名的大人物，竟然亲自下场给周凤天撑腰。他竟然亲自和周凤天谈合作，难道说八仙楼里的神奇草鱼是周凤天家里的？抱歉，李总，我已经和八仙楼的周总签了合同，这些鱼只能向八仙楼独家供应了。这好吧。李总，难道你不生气啊？今天没有与周先生达成合作，确实有些遗憾。不过大家能够成为朋友，我想以后一定有共事的机会。李总不愧是李总啊，心胸令人敬佩。这批草鱼确实不能卖给你，不过后续我打算扩张鱼塘，养殖白鳗。周先生，您的意思是？正如你所言，大家都是朋友，总有共事的机会。好，周先生，您的草鱼能够受到如此的欢迎，如果您能够养殖白鳗之类的名贵鱼种，那一定会更加爆火。这张卡里有10万块钱，算是我付给你的定金。之后有生意，还请周先生一定想着礼貌啊。10万？你就不怕我拿着你这些钱跑路啊？双倍的价格都不能让您放弃与八仙楼的合作，我又怎能不相信你呢？好，那就提前祝我们合作愉快。一定。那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周先生，请。凤天，我好像越来越不了解你了。最近确实发生了一些事，让我的生活有了不小的改变，但我还是那个我，你心底最喜欢的人。凤天，你有品！早知道今天同学聚会闹成这样，我就不来了。那你还是去了，为什么？哼！说说。我不说。快说说，我听听。哼！我以为他们会喊你，太久没见你了，我想你。满意了吧？满意。烦人！哼！我到宿舍了，你也早点回去休息。明天我休假，我们俩一起回村。好。Yes。老公。钱总，按照您的要求，这30杯酒我一滴不落都喝了，咱们的合作……好说好说，朱总女中豪杰，令人十分钦佩。这样吧，你只要把这瓶酒喝了，我们直接谈合作。钱总，最开始说的10杯，后面加到30杯，现在又是一整瓶酒，这……和朱总喝酒，钱某畅快。怎么，朱总觉得和钱某喝酒不开心吗？好，那这是最后一瓶，希望您不要再食言了。只要你喝了这瓶酒，我们立马签合同。钱总，酒也喝完了，我就先回去了。哎，朱总，我送你。不要，不要！朱总，你这是不给我面子吗？钱总，我已经安排人来接我了。朱总，你就别逞强了，我已经调查过了，你在县里没有亲戚，也没有朋友，这半夜3更的，哪会有人来接你啊？朱总，我送你吧。不要！老公，老公，我老公老公？弟弟，你帮帮我，我不能跟他们走，求求你帮帮我。钱总，我老公来接我了，求不劳烦您了。老公？久闻朱总忙于事业，一直没有成家，今天突然冒出老公，该不会是耍什么把戏吧？我这个人最看重的就是信誉，若是敢骗我，我必然追究到底。朱总，我劝你考虑清楚再说，这个男人到底和你是什么关系？我们
我们确实是夫妻。朱月兰，看来你是不想要这次合作了。我仔细考虑了一下，我确实没有资格跟钱总您合作，是我唐突了。祝钱总您生意兴隆。朱月兰，敢得罪我，你考虑过后果吗？朱月兰，你跟我在这玩什么替身的把戏？我懒得跟你在这费口水。今天我就把话放到这儿，要么乖乖的跟我回去喝酒，要么我就废了这小子，再把你带回去。我跟你走，弟弟，你快走吧。是姐姐对不起你，姐姐不该把你卷进来的。这么听话，不就没事了吗？只要你把我伺候好了，我还能委屈得了你？朱月兰，你骗我说在外面加班，去跟野男人在喝酒，老子今天打死你！老子今天打死你！哎呦，还敢躲？在外面跟野男人喝酒，你敢做不敢认呢？你还敢躲？看来这些年我对你是太好了，你是一点都没把我放在眼里啊！住手！你这个疯子！你教训朱月兰，你打我干什么？刚刚是打他，我现在才是打你！你勾搭我老婆，给我戴绿帽子，你自己说，我该不该打你？是该打，该打。朱月兰啊，朱月兰，我这些年对你不够好吗？你就这么对我？行，你在外面勾搭野男人也就罢了，还勾搭个又老又丑的。你看看他，一身肥膘，刚刚我打他2巴掌，手上都能刮下2斤油了。这种货色，你怎么下得去嘴的？不是你，我跟你说话了吗？勾搭我老婆，你还有理了？对不起，大哥，对不起，滚！好，这就滚，这就滚。好，这就滚。回家看我今天怎么好好教训你。不是，钱总，那小子打你啊！是，给我拦住他们！站住！你小子，你竟然敢耍我！才反应过来，猪身猪头猪脑子，不是你下次找合作伙伴的时候，能不能擦亮点眼睛？你有种！你知道老子是谁吗？我们钱总是青龙会会长，县城的地下皇帝。本来你今天乖乖走了，我就不追究了。谁知道你小子这么不识相，你不仅敢耍老子，还敢动手打我，我就让你今天见不到明天的日出。钱总，他就是我临时拉来的挡箭牌，不关他的事。有什么事你就冲我来，请您高抬贵手放他一马。冲你来，我自然不可能放过你。这小子敢跟我动手，他今天必须死。你快走吧，师姐对不起你，我不该把你卷进来的。走。行了，交给我。是你和我合作，让我赚了第1桶金。今天这件事我帮你办。哎，今天有美女在场，我不想见血。识相的，赶紧从我面前消失。好一个狂妄的小子！上，给我废了他！他敢得罪钱总，今天没人能救得了你！哼！跟你说了，我今天不想见血，还敢惹我？现在满意了？小子，我承认我之前是小看了你，但是我们青龙会还有高手的。小子，你有种敢不敢让我打个电话？我今天我弄死你！要打便打，墨迹什么呢？小子，够狂的，你别后悔。弟弟，别犯浑，青龙会在地下称王称霸，高手众多，咱们赶紧走吧。别怕，有我在。喂，龙爷，我在星台路让人给打了，请您立刻过来。龙爷，蛟龙是青龙会的供奉，号称县城第1高手。算你们还有点见识，等龙爷来了，我让你们死无葬身之地。我给你5分钟，晚1秒，我揍你一拳。弟弟，你这又是何苦啊？
姓钱的咬着你不放，我不把他彻底解决，我不放心。可是，好了，管他什么龙爷虎爷，在我面前全是垃圾。年轻人，好大的口气！纵观整个县城，还没人敢不把我老人家放在眼里。龙爷，小钱，你着急喊我出来，就为了对付一个毛头小子？是，就是他。当年你有恩于我，我答应为你做3件事。如今这份恩情只剩最后一次，你当真想清楚了？回龙爷，我心意已决，此人辱我太甚，请龙爷出手，替我废了这小子。好，既如此，往后你我2不相欠。有点意思。龙爷乃是真正的武道大师，所修炼的蛟龙拳名扬四海。小子，我承认你有2下子，但是你距离真正的高手，那差的可不是一星半点儿。哦，是吗？龙爷，今日之事是钱总先刁难我们的，不关丰田的事。我管你谁对谁错，能死在老夫的蛟龙拳下，是你们的荣幸。龙爷，男的打死，女的留下。好。一条蛟龙而已，也敢在本龙神面前放肆？论等级地位，你连给我当奴仆都不配。你是武道宗师？武道宗师？你到底修炼的是什么功夫？我怎么在你的身上感受到一股无形的、无法反抗的血脉压制？小虫子，你说呢？真龙，晚辈蛟龙拜见真龙先祖。龙爷，你这是？这位前辈修炼的乃是神龙传承，我的蛟龙拳只是不入流的旁门左道。晚辈有眼不识泰山，冒犯前辈，晚辈愿为你马首是瞻，恳求前辈收我为徒。收你为徒也不是不行，今天之事若是能让我满意的话，或许我可以给你这个机会。是。你这个有眼无珠的蠢货，连真龙前辈都敢得罪，还敢打我师母的主意！今日我必手刃了你！龙爷，龙爷饶命！龙爷，我请你过来是来帮我的，你怎么临阵倒戈呢？我没帮你吗？我不是没打过吗？欠你的人情我还完了，垂涎逼迫我师母一事，咱们也该好好算一算。龙爷，龙爷饶命啊！先祖爷爷，求求我吧！我错了，我错了！你还挺会来事，请前辈收我为徒。好，我给你个机会，明天去八仙楼报道，负责保护朱总的安全。如果表现得好的话，我可以教你几招。谢谢师傅，谢谢师傅。滚！好，小的马上就滚，不打扰师傅和师母。这家伙，弟弟，谢谢你。怎么，刚才保护姐姐的时候不是很霸道吗？怎么还害羞了？我没。臭弟弟，每次都能给姐姐带来不一样的惊喜，你到底还有多少秘密没告诉姐姐啊？今晚我就把你的秘密全部挖干净。走。臭弟弟，你给我老实交代，到底还有多少姐姐不知道的秘密？朱总，你这叫我什么？刚刚不是一口一个老婆，叫得很得意吗？还说什么回来也好好教训我。今天啊，你救了姐姐，
姐姐随便你怎么教训。不是我，怎么？你难道不喜欢姐姐？小弟弟，你不诚实。朱总，你别叫姐姐。姐姐，这才是姐姐的好弟弟。姐，你今天，你这声姐把我叫得好老啊，叫姐姐，不许省略。姐姐，你今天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臭弟弟，姐姐还不是被你害的。自从你进了那种神奇的高端草鱼啊，姐姐这酒楼里其他食材都上不了桌了，这才没办法，才想进一些其他的食材嘛。没想到，不过啊，幸好有你，要不然姐姐今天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姐，这件事儿你放心，我已经买了一些种子，到时候种一些瓜果蔬菜，可以提供给你啊。真的？你可真是姐姐的小福星。你对姐姐这么好，想要什么奖励，姐姐都满足你。电话，家里面电话，肯定有急事，我先走了。真清纯呢，不过呢，姐姐可越来越喜欢你了，你可逃不出我的手掌心。爸，这么晚了，你怎么还没休息啊？小天儿，是我，小嫂子。小嫂子，怎么是你啊？这么晚了，有什么事？小天儿，明天是我奶奶的寿宴，我想奶奶了，可是我自己不敢回去，你能不能陪我？小嫂子，你别哭，不就是陪你回趟家吗？好，我答应了。小天儿，谢谢你啊。对了，我听说赵全胜被人保释出来了。赵全友今天一直鬼鬼祟祟的，我担心他们会报复你，你一定要小心啊。大哥，咱们这样对付周奉天，真的能行吗？周奉天害我丢了生意，让我遭受牢狱之灾，这个仇我怎么能不报？可是，放心，我都已经查清楚了，周奉天这次必死无疑。张大师，有劳了。大师，当初就是靠您的指点，我赵家才能飞黄腾达。这次对付周奉天，还请您多多帮忙。姓周的小子，害得我身败名裂，我定与他不死不休。不过那小子倒也有几分真本事，必须要谨慎。老夫至少还需1日，才能将那陷阱布置周全。这次定叫他有来无回。好，不过如果周奉天不上钩怎么办？放心，我早就托人调查清楚，这4个女人与周奉天关系颇深，抓住他们，我就不信周奉天不上钩。
奉天，昨天没休息好？没。你身上怎么一股子香水味儿？昨天跟谁鬼混去了？没有的事，你别乱想啊。哼！啊！昨晚幸好我闪得快，不然真被那狐狸精得逞了。女人的鼻子呀，也太恐怖了吧！不是，哎，佳慧，等等我呀！小天儿，佳慧，你也回来了啊？小嫂子，你不欢迎我？没有没有，怎么会呢？小嫂子，你放心，答应你的事我没忘。这儿还有点时间，我先去地里把菜种撒了啊。那好，那嫂子回家等你，你中午别迟到了。好。什么事儿？我答应小嫂子中午要陪她去给她奶奶贺寿，估计晚上就回来了。她给她奶奶贺寿，喊着你干什么？她都多少年没回去了？再说了，村里那么多人，怎么偏偏就找你呢？哼！奉天，这能行吗？你家的田地土质很差，我们种了这么多，会有收获吗？今时不同往日，之前我家确实因为田地差，不得不经营鱼塘。不过这批蔬菜一定会长势极好，甚至今天就能发芽。要不我们打个赌？真的假的？你不会以为你是神仙吧？云，雨，奉天，你怎么样？我最近学了一手风水玄学，牛不牛？嘚瑟！奉天，我爸妈整年耕种，很是辛苦，你能不能？你家的事就是我家的事，毕竟你可是我的女朋友。整天就知道胡说八道，找你的小嫂子去吧。贺寿总不能空着手去吧，得准备些礼物。哎呀，是啊，今儿高兴啊！都好都好，今天90大寿，多喝2杯。好好好。奶奶，生日快乐！荣枝回来了，来，快让奶奶看看瘦了没有。来，奶奶，我想你了。林荣枝，你这个丧门星，你回来干什么？我回来给奶奶。这里不欢迎你，立刻给我滚出去！你个丧门星，我看见你就回去，先克死了我爸，又克死了我大哥大嫂。前几年终于有个不怕死的娶你，可是大婚当日，连洞房都没来得及入，这就被你给克死了。不是早跟你说过吗？有事没事别回家。我们已经好不容易这几年好起来了，你说这时候回来呀？你这个灾星，你想害死我们吗？啊！我滚啊！小妹，我可是你姐姐啊！我可没有你这样的姐姐。你如果是真心为我们好，就离我们远一点。你克死了你爸你妈你男人还不够，还要把晦气带到我们这儿。今天是我老娘的寿宴，你赶紧。够了。来，小枝啊，别理他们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奶奶，你可不能把这个丧门星留在家里啊！妈，今天是你90大寿，可是大喜的日子。要是这灾星真的弄出什么点意外，我怎么给我老爹的在天之灵交代呀？就是啊，妈，今天呐是你未来孙女婿要来，他呀可是咱县最好的青年才俊，别被这个丧门星给吓到，万一不愿意娶我闺女咋办？
都给我闭嘴！都什么年代了，我老太婆都不相信这些封建迷信，你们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妈，血淋淋的事实就摆在这里，又由不得咱不信啊！今天是你生日还是我生日啊？这个家里究竟谁说了算？您说了算。小芝啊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，奶奶也想你了。奶奶，我给你带来礼物，你看。哎呀，好，好，奶奶喜欢。哎呀。对不起，我就是想让你先喝杯水。你没事吧？我进屋给你拿药去。小芝，疼不疼啊？有没有事儿？走，快进屋擦药去。来，哼。小芝啊，你的手还疼吗？用不用去医院啊？奶奶，没事。妈，生日快乐！奶奶，生日快乐！好，好，好，妈，生日快乐！好，你们能回来，我就很高兴。奶奶希望你们以后啊，好好相处，互帮互助，咱们啊都是一家人。哼，谁跟他是一家人？奶奶，哎，离我远点！你个丧门星，我就知道你回来准没好事儿。林荣之，你故意的是不是？我不是故意的，快擦擦，有事没？别拿你的脏手碰我！丫头，小芝是你姐姐，怎么能打人呢？我可没她这样的姐姐。林荣之，你好歹动点心思，我闺女不就是不小心把水倒在你手上吗？你就这样处心积虑的报复她？我以前怎么没发现你这么卑鄙啊？你敢说大哥大嫂死跟你没有关系，还说你男人的死和你没关系？你呀，这不是晦气，就是天生的坏种。谁沾到你呀，谁倒霉。你明明知道我男朋友今天要来，居然还故意让我出丑。这件衣服好几千呢，我今天特意换的。你现在让我怎么办？你们，奶奶，你这个灾青还不赶紧滚！要是今天我娘有3长2短，我跟你没完！小芝，你走吧，在外边好好照顾好自己，以后别再回来了。奶奶，走吧。奶奶，你保重身体，孙女改天再来看你。我男朋友来了，你现在不准走，不能让我男朋友看见你。你就先在这里，什么时候我男朋友走了，你什么时候再出来。亲爱的，你来啦！他们是我爸妈，这是我奶奶。叔叔阿姨好，奶奶好。你好，你好。小芝呢？什么小芝？没什么，你听错了。妈，你孙女婿都已经来了，还提那个丧门星干嘛？妈，咱家好不容易来个金龟婿，可不要因为林荣之的晦气，把这事儿给搅黄了。你们呢？奶奶，祝您生日快乐！叔叔阿姨，我给你们也准备了礼物，希望你们喜欢。哎呀，好，这礼物真好呀！这得值多少钱呀？不多，也就几万块钱。几万？哎呀，你真有出息！是啊，我们呀，总听我家丫头讲，小林啊，年轻有为，今日一见，果然名不虚传呀。那是，我老公可是在鼎盛集团工作的，就在昨天，已经升任集团的施工队队长了。鼎盛集团，那可是大公司啊，是县城陈家旗下的产业呢。小林啊，年纪轻轻可就当上施工队队长了，你呀，可是咱县最优秀的年轻人。
其实和集团新任的总裁比起来，我这都不算什么。他可是陈老亲自花重金邀请来的，比我还年轻好几岁。他才是咱们县乃至咱们市最优秀的年轻人。什么？比你还年轻，就当上了集团总裁？是啊。哎，他是哪个村的？你认不认识啊？我认识他，他不认识我。他叫周奉天，是龙眠。哪儿来的街溜子？别堵在我家门口！啊，我是来……周总，您怎么来了？周总，您怎么来了？周总，亲爱的，他是……这位是周奉天，周总，鼎盛集团的新任总裁。啊！你是？周总你好，我是集团新任的施工队队长，您叫我小林就行。不知您今天来是为了？我来是受人所托，来给您老人贺寿的。贺寿！奶奶，生日快乐！孩子，谢谢你啊！周总大驾光临，令寒舍蓬荜生辉啊！周总，来，咱屋里请。来。亲爱的，你可真是太让我惊喜了，居然把这种大人物邀请到家里来了，我今天太有面子了。不是我邀请的呀，人家是高高在上的总裁，我只是一个小队长，平日里我连进人家办公室的资格都没有。你没邀请，那会是谁？难道周总是为了我来的？或许他从哪里偶遇过我，对我的美貌一见倾心。3分钟内，我要这个女人全部的信息。是。周总，今天是谁邀请你来的呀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没什么。让你见笑了，我这就收拾。这是荣之亲手织了整整3个月的毛衣，他人呢？荣之，周总，你怎么跟这个丧门星有关系啊？丧门星？什么荣之？我们不认识。周总，难道你今天不是为我而来？为你而来？你谁啊？别往我身上蹭，能不能要点脸？周总，您这是……小伙子，是荣之喊你来的。对，奶奶，他人呢？我姐姐身体不舒服，她先回去了。对，小智啊，从小身子骨虚，矫情，刚没吃2口就离开了。周总，你找他干啥？您跟他什么关系啊？你在操心我的事？不敢。说，荣之在哪儿？你们到底把他怎么了？他真的先回去了。你当我傻吗？今天你们不给我个交代，我派人铲平你们老宅。今天你们不给我个交代，我派人铲平你们老宅。你什么意思？大总裁就可以随便打人吗？周总，你干嘛打我女儿啊？林荣之现在已经回去了，我们都已经告诉你，你怎么还打人？那个丧门星被我藏到草垛里去了，我讨厌他，我1分钟都不想多看他一眼。现在你满意了吗？草垛，你，她可是你姐姐呀！哎呀，你怎么敢？凭什么？那个丧门星有什么好的，值得你为他这样做？我哪点不如他了？你凭什么对我这么暴力？小嫂子，小天儿，你带我走吧，我再也不想回来了。小天儿，你带我走吧，我再也不想回来了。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快叫救护车！奶奶不行了！奶奶！
奶，你醒醒，你别吓我，奶奶。你这个灾星，一定是因为你回来了，奶奶才会这样的。老娘身体一直很好，突然病发，全都是被你害的。哎呦！小天，你懂医术，我求你救救奶奶。别哭，我在。奶奶，好孩子，奶奶没事儿，都怪奶奶没用，没能把你保护好。你跟小周快走吧，再也不要回来了。奶奶，你别担心，从今往后，我绝对不会再让荣之受半点委屈。我们是该走了，不过在走之前，还有笔账要算。周总，周总，周总，我们错了。别叫我周总，我跟你们很熟吗？荣之是你们家人，你们就这么对待他？今天你不给我合理的解释，我跟你们没完。小天，算了，算了，他们就这么欺负你，还把你藏在草垛里，我绝对不会就这么轻易算了。荣之，你这手到底谁干的？没有。说。是他故意把开水倒在我手上，还踩坏了我送给奶奶的毛衣。我让你起来了吗？快跪下！凭什么这么对我？凭什么这么护着林荣之？林荣之，你这个灾星，混蛋！我比你年轻漂亮，凭什么你能得到周总的青睐？难怪荣之不敢回家，想给奶奶过寿，也让我陪着。有你们这么荒唐的家人，这个家不要也罢。小林，周总，把我准备的礼物拿过来。啊，礼物哟！礼物？这个是我原先为你准备的极品翡翠，价值20万。这个是我为你准备的极品茅台，价值60万。还有这个，是我特意命人为你量身定做的 LV 包包，上面刻有你的名字，世间唯一。我原本以为你们是荣之的家人，精心为你们准备的礼物，现在看来，你们不配。现在看来没这个必要了。奶奶，生日快乐！这个是我为你特意调制的丹药，能延年益寿。谢谢你，孩子。荣之，喂奶奶吃药。我浑身舒坦有劲，好像变年轻了呀！奶奶，小天，谢谢。奶奶，明天我就派车过来接你去龙眠村，之后呢，你跟荣之一起住，好不好？好。小林，接下来的事就交给你了。明天在我来接奶奶之前，帮我照顾好她。周总您放心，我一定会将老人家当做自己亲奶奶对待。走吧。亲爱的，今天这事就是个误会，你一定要帮我们和周总解释清楚。对，小林，你最有本事了，你一定要救救我们啊！都是林荣之那个挨千刀的从中作梗呀，他蛊惑周总。小林，这跟我们没有关系呀！滚开！你们真当我傻吗？一家子蠢货，竟然敢得罪周总和周总夫人！天大的福缘被你们自己家作没了，居然还有脸找我求情！亲爱的，闭上你的臭嘴！谁是你亲爱的？我限你们3秒钟之内离开这里。在周总面前，我确实不值一提，
但收拾你们这几个蠢货，我有的是手段。滚！小天，谢谢你，你今天又救嫂子一次。小嫂子，咱们什么关系？和我说这些，多见外啊！小天，你别听我二叔他们瞎说，我父母是因为遇到酒驾的卡车司机才车祸去世的，我丈夫也是因为我二叔他们想要钱，逼我嫁给一个废老鬼，结果结婚当天他突然病发，没抢救过来。小嫂子，这些我怎么从来没听你说过呀？所有人都说我是天煞孤星，说我克死了他们，我受够了，我宁可当个寡妇，宁可独自一人生活，我也不想再听这些恶言。小天，你觉得我……你不是，就算你真的是天煞孤星，我也能护得住你，因为我是真龙降世。虽然你在胡说八道，但是谢谢。小天，你以后能不能别再叫我小嫂子了？那叫你什么呀？就像今天这样，叫我荣枝就行。荣……师傅，不好了，师母被坏人抓走了。什么？到底怎么回事？师傅，刚才来了3个奇怪的客人，点名道姓要见师母，我一时大意，被他们迷晕了。再醒来时，师母就不见了。赵全友，是他干的。赵全友，是他干的。赵全友，8仙楼的事是你干的？周奉天，你在说什么呢？我怎么听不懂啊？是吗？那你突然给我打电话，是有什么事？我就是好心提醒你，今天下午我看见有人绑了你那几位红颜进山了，不知道要做什么，你最好抓紧时间。这么说，我还要谢谢你。嘿，不用谢，大家都是同乡，你抓紧时间吧，再晚了，真怕出了什么事儿。成了吗？搞定。张大师，请你再检查一遍阵法。二位放心，刚才我已经仔细地检查过一遍了。此乃我耗费了1天1夜的精力布下的迷魂大阵，神仙来了也难逃其中。这一次定要让周奉天那小子有来无回。赵全胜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既然连本小姐都敢绑，你就不怕承受陈家的怒火吗？陈家的怒火，从你开除我、送我坐牢开始，我的一切都被你给毁了。我们已经一无所有，这一切都是拜你们、拜周奉天所赐。几位，别担心，等我们解决了周奉天那小子，就马上送你们下去陪他。到时候，所有人都会认为你们是自不量力，死于山林的野兽口中，根本没人会联想到我们的。就你们也敢算计弟弟？你们几个加在一起都不够弟弟一只手打的。哦，是吗？我在山上的必经之路上安排了30多号兄弟，他周奉天只要敢来，怕是没见到你们就要被砍死在乱刀之下了。情况怎么样了？见到那小子没有？喂，说话呀，哑巴了吗？喂！小天，快走！他们有阴谋！奉天小心，他们埋伏了人！小子，有种啊！你还真敢来啊！周奉天，
你害我失去了一切，这笔账今天我要跟你好好算算。对付你们3个臭鱼烂虾，我有什么不敢的？你派的30号人都拦不住我，你觉得我会怕你们吗？什么？你一个人干翻了我30多号兄弟？不可能！喂，人呢？好你个姓周的小子，果然有些本事。不过你以为我们就没有留后手吗？为了你，老夫可是做足了准备。还有什么后手，尽管亮出来吧。行了，小子，别硬撑了。你现在是不是感觉浑身乏力、头晕目眩，甚至连手脚都有点不听使唤了？没有，老夫花了1天1夜的精力，在这里为你布下了迷魂大阵。就算是神仙来了也走不脱。你一个毛头小子，就算是有本事，也岂会安然无恙？周奉天，你刚才不是挺嚣张吗？怎么突然不行了？张大师乃是县城一流的风水大师，这迷魂大阵也只有他能布置得下。小子，老夫为你准备的这惊喜，喜不喜欢呢？啊！可恶！你们竟然阴我！阴你！我告诉你，从古至今，只有强者才能站着说话，而你现在连站都站不起来，还敢在我们面前逞口舌之快？嘿嘿嘿，此阵乃是张天师的绝学，除他以外，无人能解。周奉天，别撑着了，快认输吧！在张大师的迷魂阵面前，你什么都不是。这样吧，只要你现在肯向我认输，承认我是县城第一的风水大师，再给我跪下磕3个响头，叫我3声爷爷，我还兴许考虑给你个痛快，怎么样啊？啊！你们2个发什么神经？臭小子，快些考虑，老夫耐心有限。是吗？陪你玩玩而已，你还真把自己当个角了。你怎么可能没事？我应该有事吗？我明明已经找个上风口，撒点迷药，自己提前吃了解药，就这点小伎俩，你好意思拿出来和我玩呢？关公面前耍大刀，你自己一点都不觉得丢人吗？弟弟，你没事啊？真是吓死姐姐了。周师傅，我们都担心死了，你还在那里玩？抱歉，一时兴起了。不可能！你中了张大师的迷药，怎么可能一点事没有？周奉天，你少掺和我们了！你先是干翻了我30个弟兄，现在就中了迷药，一定在强撑着，对不对？啊，对，幸好我早就在这先布置好了兄弟们，来！兄弟们，他已经是强弩之末了，砍死他！每人奖励10万块。等等，帮我们拿下赵全胜，我每个人给你们20万。对，我给你们30万。我给你们50万。姐姐连这种小事都要跟我抢吗？我给你们80万。都他妈给老子闭嘴！显着你俩有钱了是吧？真当我这是拍卖会了？真要紧，周总，你们刚说的都是真的？真的。周哥，兄弟们都是出来求财的，你看，去你他妈的！收了老子的钱，还他妈不给老子办事儿！信不信我先崩了你！你连枪都有，干什么还要兄弟们动手？这还不明显吗？这个家伙是怕有万一，真出了事儿，好把你们推出去顶罪。周哥，你周奉天，吓着你了是不是？这深山老林里，你真以为我不敢开枪吗？赵全胜，你可能没明白一件事，这深山老林到底是谁的地盘？
加个餐。小天，小荣，别怕，我在呢啊。奉天，刚才那些野兽怎么都听你的？可能我有人格魅力吧。哼，师傅的本事，岂是我等凡夫俗子能够理解的？就算师傅哪天说他要去攻打月球，我也毫不意外。师徒就是师徒，少琢磨点别的。奉天，我已经跟我父母说我们谈恋爱了，他们想见你。啊！哎，小丫头片子，可真是矫情。我和弟弟啊，早就跨过那一步了。昨天他一口一个老婆叫啊，喊得可甜了，是不是？说，我才是师傅最亲近的人。当时师傅教我学本事的时候，师傅可是该摸的、不该摸的都把我给摸遍了。我没有啊！小天说了，他喜欢成熟的，你们都差远了。小嫂子，你凑什么热闹啊？弟弟，你说，你到底选谁啊？喂，小林痔疮犯了，性命堪忧。奶奶，你等我，我马上来。